但他说I'm gonna fire you can go now。我说可是你起码你 fire 我，你要把工资给我。他说你可以去劳动局告我。我就觉得我低微到尘埃里，然后被折磨的感觉。我现在是做就是 IT 猎头，就我们公司很大嘛，分得很细，所以他不是说你一个人去对接公司，你一个人就是全程的包。我只是做候选人这一块。然后我们有单独的客户经理，他们会跟我们的那些大公司合作，然后要他们的就是 requirement， 看他们想要什么，然后我们会去了解我们这个公司他们需要的项目，他们需要什么样的人，他们需要什么样的一个技术能力，然后我根据这些东西我来去找候选人，所以只是承包候选人这一块。那么，所以我大部分的工作都是在与候选人打交道，然后建立联系啊，然后帮助他们这样子。你是觉得这份工作就是收入怎么样呢？就是你现在这个猎头公司或者这个行业，在洛杉矶来说，是一个非常的竞争压力，怎么说？这个收入是一个非常不稳定和极端化的一个收入公司。哇 ，OK。对，你的入行的门槛非常低，因为其实它是一份。就是你只要会说话，其实你就可以做这种工作，但你能不能做得好，它就有很多细节上的一些东西，所以是一个我把它这个工作当做就是其实是一个艺术，它不是你知道艺术家就是他的好与坏其实是没有一个真正的一个衡量标准去做的，对吧？所以说是这样的一个行业，那么你的入门门槛非常的低。所以入门工资一般都是非常的低的，它都不是特别好。但是当你做了一段时间以后，然后可能有自己的一个人脉，然后有你自己对一个技术的了解，然后还有一些就是对整个猎头招聘的这些东西的了解了以后，你的收入还是很可观的。那你之前可不可以介绍一下，说是做什么的？我之前我其实本科是对外汉语的，我是教中文出身的。教中文是在国内吗？对，我国内就是对外汉语嘛，是教那个我之前在上海的一个国际学校里面教中文，教7到10年级的一个中文。就是但是国际学校，所以大家那小孩都是别的国家的，然后他们中文都不是他们的母语的那样子的。这是我当时教的，然后后来我就来 Wisconsin 学读我的研究生嘛。我研究生是 bilingual education， 双语的那个。对双语教学是 curriculum instruction， 双语教学。所以当时其实是想当老师的，因为我觉得我就一直是我对人特别的感兴趣，我就特别想知道每个人都在想什么，或者是他们想要做什么，然后怎么样去可以发展人，就是当然在我自己发展好的情况下，就怎么样可以大家一起共同进步这样子的。因为其实你当老师的时候，不是说你一直在当老师，你在教学生，你在教学生的时候，你自己也学到很多东西。我特别喜欢人，然后就外向，我喜欢跟人打交道。我其实还不是外向，我还挺内向的，就是我属于 outgoing and introvert。就是 outgoing 是就是你可以很活泼的跟人交流 ，introvert 是我需要很多自己的 alone time 去 process 很多东西，就是我很喜欢一个人待着。OK。对。但你让我跟人交流的时候，当我与人在一起的时候，我是可以非常的，但我不就是你知道有的人他就说我每天都需要跟朋友在一起玩，怎么样？我不是那种人，那样可能会让我更累。所以我其实工作的时候，你想我工作每天一直在打电话，对吧？对。我工作完了以后，那一天晚上，我每天晚上肯定是就是不想说话，就不想说话，就想看电视，或者是看书，看干嘛锻炼，就是不会想要再说话，是这种人。然后我就是本来是想要就是继续做老师，在美国。我觉得可能我意识到了自己性格上的一些可能。不是说缺陷，就是我意识到自己的不足。我不是一个特别有耐心的人，就尤其是教100遍教不会就。对，所以我特别的
崇拜真正的好老师，就是他可以教100遍，然后孩子他还是可以继续的想尽一切办法去教。我不是那种人，有这种人，对我特别崇拜他们。那我以前我可能有一份想要教孩子的心，但我没有那个性格。我想说你教那么慢，这怎么不会的？不，但是这孩子嘛，他们的脑子还在发展，他们可能我教的也不是方法，也方法不对，对吧？所以，所以当我意识到说这个可能不是一个特别适合我的职业，因为我个人的理解是，我觉得人在一个职业上，或者你做什么，应该是你每天感觉到很充实。你每天早上起来，你觉得啊，我做这件事情是一个，我是非常充实的，是我开心的，对，是开心的，是我哪怕出现问题，也是我乐意去解决问题的。对，就是我现在的工作就是说，即使出现问题，我不会烦恼，我觉得哦，可以啊，就是解决它就好了。但以前不是这样，以前可能就会，哎呀，烦死了，不想做，怎么样，是那种状态。所以我那个时候我就意识到，哦，我可能不适合做老师。当时我就有个朋友把我的简历就是推荐到他们的猎头公司嘛，人家拒我了，人家说不行。那个时候是我忘哪年了，反正我刚毕业，他们说啊，这小姑娘，英文好不好啊？又不会销售，因为猎头毕竟是销售行业嘛，只会当老师，会销售，哎呀，肯定不适合了。我其实特别理解他们，因为我现在有的时候看人家简历，我也是带有偏见，就是说这个人到底会不会，就是说他，因为你按照他简历这么读，你没有办法证明他真的会做这个东西。所以我现在尽量还是会就是说跟他聊一聊，说你到底在这就除了你简历之外，你有什么东西可以来说明，就是说你是有这样的技术的。但我当时我也知道我其实当时只是说一门心思想要去做猎头。但我其实没有销售经验，我不知道怎么销售，我英文那个时候可能也真的没有这么好，因为我当时刚来美国2年嘛，你可能虽然你研究生毕业了，但你其实可能你的很多这种生活上的就很基本的那个学术性的英语会强，但是生活英语就可能差一些。对，尤其是销售性的那些，就是那些口头语你说不来，然后所以我特别理解，然后我就特别幸运的是，我当时的健身房里面有个女生，她是在 Coach，OK，就是那个包包，对，她在那边做。然后我当时就跟她说，我说我想转行，但是我想学销售，我就想转行，我不知道该怎么弄。然后我其实还找了其他的销售工作，但都没有信儿嘛。然后这个女生她就说，哎，正好我们店里需要有人，就需要一个店员，卖包的店员。我想说，行，试试看吧。但我说实话，我非常感谢那段时光，虽然很辛苦，因为其实 retail 销售是一个非常辛苦的行业，因为你需要，首先你一直在站着，你是不能坐的，你可能8个小时都在站着，你可能站4个小时，站3个小时，坐一会儿的那种。对，所以这个是非常辛苦的，而且你再一个就是说，你要每时每刻你的脑子是非常，你要很 alert， 就是因为你的客户群是随时进来的嘛，你需要在2、3分钟、2、3秒内的时间让他们 engage， 让他们对你的产品感兴趣。所以其实它是一个很好的一个锻炼的平台，非常非常辛苦，但是也是非常的好的锻炼平台。OK， 就让我大概知道说，哦，是这样子做的。然后我那个时候我的英语也变得特别好，因为你每天要跟客户交流嘛，要跟天天讲话，而且你讲的都是，你想你买包嘛，能讲什么呢？肯定你首先你要介绍包包，对吧？我们做很多了解，就是说这个各种包，它们各种皮质是什么样子，那些东西乱七八糟的。然后你要跟客户交流吧，说，哎，你们要去哪里呀？然后你有什么需求啊？这些东西，所以其实你有很多的机会去交流一些我在学术以外学不到的东西。你做了多少年啊？那个卖包那个？我觉得大概有1年多、1年半，我不记得了，就是大概1年半的时间，肯定超过1年。应该那个提升蛮大的，非常大。然后后来当经理了嘛，后来就是我大概做了4个月，
他们就把我弄到经理级了嘛，就后来我就变成管理层了，但是也要销售，就其实我还挺开心的，因为那是我的第一份就是真正意义上的一个管理级的一个工作，让我也学到了很多，就是说领导力啊，这个东西也是领导力是我特别关注的一个东西，我特别在乎的一个东西，然后所以我还挺，他们也教了我很多这个。